大圣与二郎神合谋，利用轮回转世，摘下金箍。二郎神承认无法杀死大圣，他保存着大圣意志根器，并引导天命人找寻六根，让其领悟大圣真正的精神和意志。摘下金箍的方法，就是身灭一存，以天命人重生。大圣已不再是一个个体，而是一种延续的反抗精神。我也一样。 我杀不了那只猴子，没人杀得了，除了他自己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也许那是唯一的办法。他没得选，我也没有。今日不够尽兴。 不如随我先回天上大醉3天，再大战300回合。
然帮你，便帮到底吧。我听见人讲说，这妖精与你有亲的。我老孙比那王辈还高1000倍，他敬之如父母，视之如神明。你怎么说出唯独二王如来方便？把松箍咒念一念，吞下这个金箍，交还如来，放我还俗去吧！大肆圣旨，放怪我看那贪赃枉法之官，何罪？我小心子都那怪说有些认得我。想必不是凡间的怪，多是天上来的精。好好，大家散伙！睁开你的口眼，这就摘下来给你看看。是。他赢了。我遣众兄弟一路侍你，就是为了这一刻。那一战后，直到今日，我才明白，以使命锁不住他，以道箍困不住他。以肉身之死换意念永续，但愿你不会辜负他。我心结已解，你的路才刚开始。